声，那亲像一条歌，谁知影阮歪头甲听，异乡的我一个人凄微寒，寂寞的雨声对阮心肝，人孤单，像当时的鸟只，飞袂行，敢讲是阮的命。故乡的山，永远拢徛在遐，阮的心声只有讲予山来听。乡的海岸，景色永远拢总无变化。当初离开时，为啥你若问阮，阮心肝着疼。我看到你这一首《落雨声》的歌曲啊，看得我自己也好感动，都快哭了，心都纠结在一起。因为我觉得你的手很软，感觉充满了母爱的坚强，还有就是你的表情在视线的转移中哦，仿佛扩大了，好像有一个镜头拉到你的脸上。我相信龙朋友一定会被你的演出所感动。你的落雨声真的是很感人，声段非常的优雅，也很细致。那我觉得你很投入，最主要你是很专注在呈现这个作品，非常感人，谢谢。这一首歌曲哦，我常常听，因为曾经我的剧团朋友在唱这一首歌，我看到哦，但是在很多的场合我不太了解那首歌的意思。今天你在这边表现，我才终于了解了，尤其配合你的服装道具的呈现还有表情，真的很美，谢谢。你的表演很棒，再加上一些剧情从头到尾非常的引人入胜，你要我挑毛病好像我也挑不出来，只有手语的部分哦，我觉得可能是因为和龙朋友沟通比较少一点，所以手语会有一点怎么说呢，不一样，但是其实不影响你的表现，我觉得你的感觉给我很好，很感动。